加拿大央行预计房价将进一步下跌。加拿大央行认为，加拿大房地产衰退不会很快结束。央行在其最新的货币政策报告 MPR 中分享了对住房的预期。央行预计房屋销售下降将在不久的将来触底。然而，这并不足以阻止房地产拖累经济，或阻止房价进一步下跌。房价仍会下跌，尤其是在过去两年房价疯涨的地区。央行认为较高的利率有助于降低房价，并且预计利率会继续发挥作用。通过提高利率，服务成本增加，杠杆作用下降，这减少了合格买家的数量，导致流动性降低。为了买房，买家要么需要赚更多的钱，要么房价需要下跌。现实情况是，前者比后者更难一些。由于加拿大央行没有任何降息计划，因此很容易理解为什么央行希望这种情况继续下去。MPR 表示，从2022年开始的房地产不景气，预计将在短期内持续下去。同时，央行预测房屋销量在大幅下滑后将出现平稳。与上一年相比，2022年通过 MLS 进行的转售下降了 25.2%， 现在的交易量远低于平均水平，可以合理预期未来会出现一些正常化。房价已经下跌，至少下跌了一点，这可能会吸引买家。央行写道，在低库存和移民需求强劲的支持下，新建筑和房屋转售销量的增长可能会在2023年下半年回升。央行预计加拿大房地产市场放缓将在短期内拖累经济。央行估计到2022年，房地产会使 GDP 增长下降一个百分点，低于此前预测的 0.9 个百分点。今年央行预计经济增长将再次下调，下调 0.7 个百分点。加拿大央行预计明年将恢复增长，但预计不会像2021年那样。央行预测住房将在2024年提供经济 0.3 个百分点的增长。相比之下，它在2021年提供了 1.3 个百分点，超过经济总量的四分之一。加拿大央行何时开启首轮降息？全球最大基金公司给出预测。Vanguard 的一位高级经济学家表示，尽管金融市场已经预计今年秋天将开始多轮降息，并进行了定价，但加拿大央行今年不会降低其关键贷款利率。Vanguard 高级经济学家兼全球投资组合构建主管 Roger Aliagadios 在接受采访时说，他们加拿大央行的信誉受到了威胁。加拿大央行担心的是，如果他们屈服于市场的要求或期望，结果导致通胀回升，他们就没有信誉来控制通胀。当通胀率在2021年春天开始超过央行 2% 的目标时，官员们向加拿大人保证这将是短暂的。现在两年已经过去了，在央行进行了历史上最激进的紧缩周期之后，通胀才开始出现缓解的迹象。 Aliagadios 说，这对其信誉是一个很大的打击。他补充说，央行宁愿违背市场对降息的预期，直到他们完全确定通胀已被抑制，这样才能维护其仅存的一点信誉。加拿大银行行长 Tiff McLum 在星期三的新闻发布会上说，明确地说，这是一个有条件的暂停，它的条件是经济发展符合我们的预测。 McLum 在新闻发布会上多次重申，现在谈论降息的问题还为时过早。但不管怎么说，数据显示金融市场已经在为2023年10月至2024年4月间的五次降息定价。然而 Aliagadios 说，加拿大央行的风险是不对称的，一方面更高的利率可能导致经济衰退，大多数经济学家认为这将是温和的。他补充说，另一方面降低其基准利率可能会使通胀率迅速反弹，进一步远离央行 2% 的目标。他认为央行至少要在今年年底前保持高利率。 Aliagadios 说，这需要央行承诺维持利率，因此这可能是市场失望的地方。